觉得你去下面。那边还有一条线。这叫什么？来，这叫什么名字 ？Steamboat。Steamboat Geyser。对。五年到多少年？五天到四十年会喷发一次。大喷发。大喷发，然后这样子的大喷发的高度会比老中石温泉喷泉呢来的高2到3倍。零